姐姐，回来了吗？来了，你没做饭吗？我肚子太饿了。肚子饿了先吃馕吧，我还没忙完。早上吃馕，中午吃馕，晚上还吃馕吗？哎，不吃馕那吃啥？大盘鸡、辣子鸡、烤肉、拌面，天天给我做不行吗？哎，牛羊的肚子我养，你的肚子也我养吗？牛羊的肚子我养，我的肚子你养，走，做饭去。好。